叶志成，你竟然连我的车都袂认认哦！你是伫个病院看到我伫个救人，才开始介意我的。你也我叫做你的女朋友，咱两个人感情从这开始交往，后来为着救你，我会较受伤。你想要对我负责，坚持要娶我，我毋过我无想要答应你，是因为看到母娘的面子上，你才有机会。 结果你即马竟然连我车都袂认认，喂，真正是你哦、喔！着爱我想去，你才去相信我，你哪拢唔改变啊？你哪会当打电话给我？我嘛唔知影，一定是因为你有需要，我娘才给我这个机会。你的声音听起来这么虚弱。 无啊，我人无啥爽快，不过无代志啊，听你好声，我就好想坐啊。你刚才我伫输液，拢就希望讲会当，搁见到你一面。我真想袂到，竟然通讲话。你无应该一直思念我。我嘛知，不过我真正无法度控制我家己。 我对你的爱，是希望你会当甲卡早共款，咱两个做伙的时阵安尼，遐尔幸福、快乐，不是一直咧思念我。我真正足困难，到即摆阁无法度相信讲你已经离开我。我嘛是拄则我家己无甲你照顾好。 我感觉真正做遗憾，我真正做艰苦，我的心真正做痛。可是你无法度放下你心内这份遗憾，那一切遗憾会变作是我的牵挂，你的爱变作是我的负担。我希望看到的是一个幸福的你。 因为我以后也我无机会去甲你讲话啊，志成，我讲的话，你有听到无？我听有，我拢听有。 我没好爱，变成是你的负担。我会过得幸福快乐，没让你烦恼。